但是呢，事实上，我们从祖师，好，比如说龙树菩萨，他对菩萨堕忏，好，或者是菩提堕忏这一篇经文的名字的解释当中呢，我们就应该体会到，其实佛陀他慈悲的宣说三十五菩萨呢，就是希望我们能够认真的持戒，小心的守护，有犯戒呢就要马上忏悔，啊，这是佛陀真正宣说三十五菩萨一个很重要的用意，这样。讲到这一点的时候呢，在《菩提道次第广论》的197页，在解脱正道当中呢，有一段这样的开示，我念一下，他说：“又若念云毁犯可毁，无后不犯防护之心，放逸转者，说可还出如实毒药。如弥勒是自吼经云，此事。”末世末劫后500岁，有诸在家出家菩萨出现于世。彼作是云：毁除恶业，能无余尽；造作重罪，造以当毁；增上毁犯而不防护。我说彼等是作死业，云何为死？为如人食毒，此亦同彼。命中之后颠倒堕落。又云：此事于此圣法毗奈耶说为毒者，为诸为乐所至学处。故说汝等莫自食毒。那这段文什么意思呢？就是说，那个《菩提道次第广论》的作者宗喀巴大师，他有特别提醒大家，如果你有起了这种念头，你觉得说反正这个犯戒毁戒呢，好造作这种罪业呢，之后我可以忏悔。好，或者说，哦，那佛陀他宣说了很多很殊胜的忏悔法，所以呢，现在当下就。放逸啊，自己故意造作恶业，好，然后一直想说，那反正后面可以忏悔。这个时候呢，宗大师说，这个如果是有这种心态的话呢，那你觉得你这样子做，先放，故意放逸，然后觉得后面你可以忏悔，好，那这种行为呢，叫做吃毒药。好，什么叫吃毒药呢？他下面会解释，然后后面就引了这个弥勒是自吼经，那这里边呢。慈氏讲的就是弥勒菩萨的意思啊，那应该就是佛陀对弥勒菩萨讲，然后称呼他的名字，啊，说到最后末法的时代呢，好，有很多这个出家或在家行菩萨道的人呢，那他们会有这种概念，他们觉得说，那既然忏悔有办法，佛陀讲的忏悔法能够让我的恶业就彻底的都消除的话呢，他就特别故意去毁犯戒律，然后不去防护戒律这样。然后这个时候，佛陀在经典里面说：“我说这样的人是作死业。那什么叫做死呢？就跟人吃了毒药一样。好，命中之后会颠倒堕落。那其实颠倒堕落就是到恶趣的意思哈。下面那一段也是引经文的解释说：哦，这个持是于此圣法毗奈耶，毗奈耶就是戒律哈，就是对于这个佛陀正法的戒律当中呢，为什么会说叫做毒药呢？就是。”根据佛陀的正法，根据戒律的观点来说呢，什么叫做毒药呢？就是为诸为乐所至学处，就是你违反了你所受的戒律，学处就是所受的戒律的意思哈。你违反了你所受的戒律的意思，这个就是吃毒药。再总结的说一次啊，就是说在这篇《弥勒是自吼经》就《菩提道次第广论》里面197页这边哈，宗大师引《弥勒是自吼经》，就是提醒大家哈。不能有这种投机取巧的心态，觉得说哦，因为以后我造了恶业之后，我后面可以忏悔，我现在就这个放逸的造恶，这种心态呢，宗大师说这个是吃毒药，好，那这个是救不了自己的。换句话讲，这样的话忏悔也没办法产生效果哈。啊，如果说我简单的解释一下原因的话，就是说我们造了恶业之后，真正唯一救我们的方式就是忏悔法哈。可是我们又对忏悔法造为缘的话。那就没有什么其他方法可以救，所以这一点要特别谨慎。好，就真正的忏悔法呢，它是为了一心一意要向上走的修行人。他在修行的过程当中，他不小心犯了错呢，他真的一心一意想往上走的，这个忏悔法是一定可以救他的。好，但是不能因为说哦，这个忏悔法可以帮助我们把恶业都忏干净，所以我现在就放心还是故意的造恶业啊，不能有这种心态。那这种心态会影响你自己，让你自己没办法真正的得救哈。刚刚有说过，我们听祖师对这个菩提堕忏或菩萨堕忏这个经，这个这部经的这个
篇名的它的名字的解释，就可以了解说佛陀其实宣说三十五个忏，他真正的用意是希望我们把戒持好，然后能够一方面认真持戒，一方面这个忏悔犯戒的过失哈。那所以呢，事实上我们要从这个篇名的解释里边理解到，认真持戒、认真学戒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哈。那在同样是《菩提道次第广论》的195页，好，那解脱正道当中也有一段开示。好，说当略宣说学界之理，此中最初当数思维施罗胜利，令其自心增长欢喜，如《大涅槃经》云：“戒是一切善法之梯，戒是根本，犹如地是树等根本；戒是一切善法前导，如大商主是为一切商人前导。”戒是一切法床，如地是床；戒毕竟断一切罪恶，即恶去道；戒如药树，治疗一切罪恶病故；戒是险恶三有道粮；戒是假戒，能摧烦恼诸怨敌故；戒是明咒，能除烦恼诸毒蛇故；戒是桥梁，渡罪河故。龙猛菩萨亦云：“戒是一切得一处，如动不动依于地。妙谛请问经云：一切架强依于地，无诸灾患而生长，如是一戒胜百法，杯水浇灌而生长。应如是为，若受不护，过患极重。如比丘真爱经云：或有戒为乐，或有戒为苦，具戒则安乐，毁戒则成苦。”此说通于胜利过患二品，是故亦应善思过患，敬重学处。其实这一段广论的原文呢，它主要讲的就是怎么样把戒持好的方法。好，那怎么样学戒，怎么样把戒持好的方法？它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心里要常常的去听闻跟思维持戒的胜利跟不持戒的过患。持戒的胜利跟不持戒的过患，这个一定要先听。为什么呢？因为这些真正持戒的胜利跟不持戒的过患呢，不是我们眼前现世的经验哦就可以看到的。所以一定要听有经验的佛菩萨师长的宣说，好、哦，然后再顺着他们所宣说的内容去思维，啊、哦，持戒有哪些好处，不持戒有哪些过患，那这样子就可以测立我们的心，好、哦，能够认真的去学戒跟持戒。所以后面引了那个《大涅槃经》，好，里边讲说戒是一切善法之梯，好，就是说戒律呢，就好像让我们成就一切善法的阶梯一样。那戒是修行的根本，就好像大地是树木的根本一样。戒是一切善法的前导，好，就一切善法的最前面都是由戒来开始引导引头的，好，那就好像说大商主他可以带领一切商人一样，好，那戒律也可以带领一切善法。那戒是一切法床，那意思就是说戒是所有正法里边的这个最高的旗帜，好，最高的代表。然后戒毕竟断一切罪恶，即恶去道，那戒就是可以很彻底的，戒律可以很彻底的断除一切罪恶，还有所有的恶趣，好。然后戒如药树，治疗一切罪恶病故，就是说戒律它像药树一样，可以做药的树一样，它可以治疗一切恶业的病。哈，戒是险恶三有道粮，三有讲的就是我们轮回。哈，就是说在险恶的轮回里边呢，戒律就是我们在这个险恶的旅途当中的粮食。哈，戒是假戒，能摧烦恼诸怨敌故，戒就是很坚固的盾跟剑。好、哦，还有铠甲，好、哦，那能够摧灭像烦恼这些最坚强的敌人。戒是明咒，能除烦恼诸毒蛇故。那戒就好像这个非常灵验的明咒咒语一样，好、哦，这些像毒蛇这样的烦恼都能够把它彻底的驱除哈、哦。那戒是桥梁渡罪河故，那戒是桥梁，好、哦，它可以渡过这个罪恶的河流。然后龙猛菩萨就是龙树菩萨，他说戒是一切得一处，如动不动依于地，就是说戒呢就是一切修行的功德的根本的依处哈，那就好像所有会动跟不会动的这些生物呢，他们全部都要依靠大地一样，啊，所有的修行的根本也都要依靠戒律。那下面以妙谛请问经讲的也是这样的内涵，好，一切架强依于地，就所有的农作物呢都依靠着大地而生长。
所以呢，如是依戒胜百法，杯水浇灌而生长，就是说所有的修行也都是一样，是依靠的这个戒律，然后再依靠的这个悲心的这个滋润而生长哈。所以广论原文里面就说，应该按照上面经文里面所说的这些内涵去思维持戒的胜利。但是反过来讲呢，你受了戒，你不去认真持戒呢，过患就非常可怕。所以引了比丘真爱经说。或有戒为乐，或有戒为苦。就有的人因为受戒而快乐，有的人因为受戒而痛苦。为什么呢？因为你好好持戒，你就会得到安乐；你受了戒，但你不好好持戒，就会感到痛苦。所以，此说受学通于学处。受学就是受持学处，就是受戒的意思。好，也就是说，你受戒呢，会通于胜利过患二品，就是有两种可能：一种你是得到快乐，一种你是得到痛苦，就是看你愿不愿意持戒。所以，宗大师最后就劝大家说，你要好好的思维过患。好好的敬重学处，学处就是戒律的意思。所以最重要的就是说，我们一开始就要下定决心要把戒律持好。那怎么样把戒律持好的方法，就像广论当中所开示的，要经常的去思维持戒的胜利跟违戒的犯戒的过患。关于这一点呢，在《菩提道次第广论》第282页《持戒波罗蜜》当中也有讲，我念一下，他说。如是能令湿罗清净，依赖于诸净止之处，如自行持。又此随足猛力坚固，欲守护心，故当久修，为护过失，善护胜利，而令发起欲护之心。初者如前论云：当见猛力大部位，可断虽小，亦应断；为由过患深深部位，虽于小罪，历历断除。这个意思跟刚刚前面讲的那一段差不多哈，就是说，如是能令湿罗清净，湿罗就是戒律的意思。依赖于诸净止之处，净止就是我们讲的取舍。平常我们面对事情的时候，什么事情该做该取，什么事情该断，啊，不该做该舍啊，那个取舍就是净止的意思哈。也就是说，我们怎么样才能让我们的戒律清净呢？就是平常面对境界。应取应舍的时候呢，如自行持，按照戒律所说的去行持，好，这样就可以让我们的戒律所受的戒变得清净哈。这种很猛力的、很坚固的要守护戒律的心，怎么样让它产生呢？就是故当久修，你要长时间的休息，休息什么呢？为护过失，没有持戒的过失，还有善护胜利，持戒的胜利。然后透过这个呢，让我们发起这个想要守护戒律的心。好，那关于初者，就是关于前面那个没有护戒的过失呢，就引了一部论，上面讲的说，当见猛力大部位，可断虽小，亦应断。那意思就是说呢，要常常看见不持戒会有多可怕的这个过患，有多可怕的痛苦。所以呢，这些应该要断除的过失呢，它即使是再小一个过失呢，你也要把它断除。所以他说，未由过患生生部位。虽于小罪，历历断除。意思就是说，就是因为你了解了不持戒的很可怕的过患，所以即使是一个很小的罪，你也要想办法把它断除掉。所以呢，越是了解持戒的胜利跟犯戒的过患呢，我们就会更愿意认真持戒去防护忏悔。